Kitty 迄今呢已经呢45周年了，是他45岁的生日了。那当然呢，连续荣获17年台湾金瓶奖殊荣的 PGO 模特动力也绝对不能缺席，一起来庆祝 Hello Kitty 的生日。所以呢，我们也特地携手三丽鸥打造了45周年 Hello Kitty 限定版的 New J 姑姑，就在主持人的身旁。相信现场的媒体朋友们，还有我们很多的嘉宾都很期待看到她超萌、超吸引人的这个魅力身影哦。那当然呢，在今天呢，我们相信模特动力 PGO 行销全球，有口皆碑。我们不但在造车工艺，还有我们的科技上面都是呢领先全球。所以在今天的发表会上面，我们也要让所有的消费者还有媒体朋友们都可以真切的领略到模特动力 PGO 的造车工艺以及我们的理念哦。那当然呢，在今天我们的现场有非常多与会的长官跟嘉宾，接下来要为大家来介绍。那么呢，我们也请大家等一下听到唱名的时候，可以呢热情的掌声欢迎他们。我们也请唱名上的长官帮我们起立挥手接受大家的诚挚欢迎。首先呢，欢迎的是三丽鸥的代表阿萨，欢迎在我们的后方。欢迎我们的长官，也就是模特动力内业处张炳麟顾问来到台上跟大家说说话，掌声欢迎我们的张顾问，欢迎。两位美丽的主持人啊，各位媒体界的先进啊，各位朋友，真的很谢谢你来参加我们 Hello Kitty 的一个上市记者会。那 Hello Kitty 就是从上市以来，现今天是第6弹，好、哦，代理代行。所以在这里要谢谢三丽鸥公司，那也谢谢我们PGO行销企划这个团队。那最要谢谢是在座各位的媒体朋友，因为有你们的相挺，我们一代一代更好。真的谢谢你们好，那祝大家找回所有的贵宾，好，大家身体健康，然后的步步高升，好，家庭美满。谢谢，谢谢大家。都非常的期待这一次呢，全台全球限量呢，1520台的我们的 New J 姑姑，到底它只要有什么样的迷人魅力，相信大家都非常的好奇。那等一下呢，马上我们就要邀请到我们的专员来到台上为大家讲解。但是呢，如果大家在会后想要呢来借车，或者是想要跟我们的 model 来的进行捕捉画面的话，都非常的欢迎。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用热情的掌声欢迎模特动力 PGO 商品企划游淑俊专员为大家来进行精彩的介绍。好，各位长官、各位来宾以及各位媒体朋友们，欢迎各位今天来参加我们 Hello Kitty 45周年的联名版跟这部分发表和上市发表会。那就让我们开始我们的简报。那首先呢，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我们 Hello Kitty 一些它的基本资料。那我们 Hello Kitty 它诞生的年份呢，就是在我们1974年。那迄今呢，已经是迈向了第45周年。那他生日的时候呢，他生日的时间是在11月1号，是在今年的11月1号呢，他就将迈入第45周年。那当然，他的性别是女孩子。那他的国籍呢，则是在英国。那 Hello Kitty 是个英国人，想跟大家提醒一下，他不是日本，他是英国人。那我们在 Hello Kitty 的世界里面呢，他们都是以苹果作为他们身高跟体重的一些计量单位。所以呢，我们介绍 Hello Kitty 的时候呢，它是5个苹果高跟3个苹果重。那它的特征呢，则是它的左耳上方呢有一个红色的蝴蝶结。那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我们 Hello Kitty 它的一些家人跟朋友。首先呢，我们先介绍的部分是我们 Hello Kitty 它有一个妹妹，它的妹妹叫做咪咪。那它的特征是在它的右耳上方，它是一个红色的蝴蝶结，黄色的蝴蝶结。那他的爸爸叫乔治，妈妈是玛丽。好，弟弟还有一个男朋友，他叫做 Daniel。现场 Daniel 吗？好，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进入到我们的正题的。那今年呢，全世界各地都有举办了许多我们45周年，好，第45周年的活动。
在东京的三丽鸥乐园里面呢，有个有举办Hello Kitty45周年的活动。而在新宿的这个我们的一个有一个 Hello Kitty 的45周年的协作餐厅。那另外在札幌的丹井 All Day， 他们也办了一个 Hello Kitty Hello Fantastic Park 的活动。那另外呢，在我们台湾的华山文创园区，则有举办一个 Pink Holic 粉红闺蜜的限定店。那讲这些活动呢，主要是我们要讲到说，全世界各地呢都举办许多Hello Kitty 45周年的活动。那当然，今年我们 TGO 也不会错过这个具有历史意义的一年。所以呢，今年我们将我们的 New Zebu Bu与我们 Hello Kitty 做结合，推出我们 Hello Kitty 的第六代。那我们第六代就是以我们45周年的元素去进行设计的。那而诞生我们 Hello Kitty 45周年联名版的 New Zebu Bu。好，接下来为大家介绍到我们港风版的部分。那港风版的左边呢，你可以看到我们是45周年的图书的彩色贴纸。那右边则是以 Hello Kitty 图书为主的彩色贴纸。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一次呢，颜色是使用到我们经典的粉红色的色调。那粉红色的色调一直都是我们 Hello Kitty 迷的所喜爱的一个颜色。另外呢，这个粉红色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们在粉红色漆上面加入了一些变色漆以及亮粉，让整个车色更加缤纷，更加独特。那你在不同的角度上面看呢，有不一样的光影变化。我们看到左车身的部分呢，左车身则是以 Hello Kitty 为主，再加上45周年的图书为主的一个彩色贴纸。那右车身呢，则是以 Hello Kitty 跟 Joyful Life 的字样为主的一个彩色贴纸。那 Joyful Life 这个代表就是 Hello Kitty 在这45周年当每一年每一天当中呢，都是陪伴着我们的喜爱我们 Hello Kitty 的朋友们的每一天。好，接下来介绍到我们这一款联名版的一些特色配备。首先介绍到就是我们最超跑的 LED 大灯。以往不同的是，我们这一次采用的是 LED 的大灯。那这个大灯呢，比以往的亮度更高、更亮。因此呢，我们在夜间的行车的时候呢，也更加的显眼，以及能够让我们的视野更加的宽广，以及更加明显。所以呢，提升我们夜间行车的安全。另外呢，则是我们也全新设计的一款全液晶的仪表。那上头也是有我们45周年的图案以及 Hello Kitty。那我们这一次呢，也是我们将我们的 Stand Go 系统呢，整合到我们仪表上头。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影片上面所显示的，就是我们只需要按下我们中间的 Stand Go 的按钮，就可以开关我们 Stand Go 这个系统了。好，再来呢，就是我们无胶专属的油箱盖，已经是我们每一代 Hello Kitty 都是不可或缺的一个配件。以及我们也全新设计了一款新的风扇罩盖。那这个风扇罩盖上头，我们也是采用阳极的上色处理，让整个风扇罩盖呢更凸显它的质感。那电秀坐垫的部分，我们在上头是采用银白色的车缝线。那在车上的 Hello Kitty 字样与这一次为主的 Join Your Life 字样。那这一次我们也在我们第六代上头呢，加上了我们标配我们的专属 Hello Kitty 后靠背。那有了这款后靠背呢，不管是一个骑乘或两个人骑乘，都可以享有一个专属的骑乘感受。那这一次我们在我们的 Hello Kitty 的造型钥匙上面呢，我们也把以往的黑色的 Hello Kitty 头的造型钥匙上色变成粉红色，让整台车呢都拥有粉红色的一个元素在。当然，最重要的就是我们限量的名版。限量名版的下头呢，1520就是我们的限量台数。那上头则是每一位拥有我们这一款 Hello Kitty 联名版的限量的联名版 UZ Wu Wu 的每一款车子的都有的一个每一个车友都拥有一个限量的专属号。那另外呢，当然要介绍到我们一直以来 UZ Wu Wu 拥有的
也是采用的是我们 PGO 自行研发的 Robust 自力油轮引擎。那油轮引擎呢，能够创造出我们同级车中的最强马力，以及让它的整个引擎呢更加稳定。而且我们还搭配了前后双叠的刹车系统，能够缩短我们的刹车距离，提升我们车主行车的安全。五段可调的后双避震呢，可是不管是行驶在颠簸路面上面的时候呢，也可以让你整个行驶的乘坐感更加的完美。而 USB QC 2.0 快充座，我们是为了体现我们现代人都是比较常在使用3C 的产品，那有了 USB QC 2.0 快充座呢，就可以在随时随地都可以拥有源源不绝的电力，提供给我们每一位车主。而这一次呢，我们 Hello Kitty 45周年联名版用这部限量1520台的价格究竟是多少呢？我们的建议售价是80900元，而这个售价是含保险的价格，意思就是说，只要支付80900元的价格，你就可以直接把它的电力带回家，不需要再额外支付其他的费用。那即日起呢是4月30日止，那经我们 PGO 指定方式现金购买您最后 Hello Kitty 45周年的联名版，即可以享有我们的联名版限量风衣，以及我们加赠的10万保险。那这款限量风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修哥上头身上穿的就是我们这一款的限量风衣。好，那购车优惠的方案呢？我们有两款购车优惠方案，一个呢则是分期购车12期至36期零元的交车方案。那现金购车部分呢，我们是有加码补助了4000元，意思就是说，如果说是现金购车的话，只要付了我们76900元，就可以然后将我们的 Hello Kitty 用这部带回家了。另外呢，我们从现在开始至3月29日止，我们在我们的粉丝页上面呢有一个活动。那这个活动呢，就是在分享我们 Hello Kitty News 联名版的 News 这部影片，分享至个人的页面，并公开，并标注一名闺蜜，男生跟女生都有闺蜜，不只限定是女生，但男生也是有，那就可以有机会获得我们限量的折叠伞与皮革钥匙圈。好，那我们要请我们的媒体朋友们好，可以上前准备来捕捉精彩的画面。首先呢，我们要欢迎的是国策动力配业处的张炳麟顾问，欢迎。好的，那么呢，我们呢接下来马上就要进入我们的接车仪式了。那我们呢，请两位跟我们来到车头的位置，好，再往前一小步，好，靠近点点。好，那我们呢，等会主持人倒数3声，好，我们要请我们的顾问以及我们的品牌大使一起将我们的布帘拉开，准备好。